6月27日，台湾名模白欣蕙特别赴港于铜锣湾某科学美肌中心拍摄新一集的平面广告。近日，白欣蕙身着一身红色晚装亮相，大秀美腿与事业线，倍显性感。近来有传闻称，因隋唐出演《犀利人妻》后人气大增，以致盖过白欣蕙的风头。对此，白欣蕙大方表示很开心看到隋唐有这样的成果，也为他的努力感到欣慰。不过也希望大家能看到自己的努力。其实我觉得我跟糖糖都是同一家公司，那我很开心看到糖糖因为《犀利人妻》受到大家的注目，因为这一直是他以来演戏一直是他以来努力的目标。那我觉得每一个艺人都应该跟他好好的看齐，因为我觉得本来就是要努力，大家才会看到成果。那我希望我也可以慢慢努力，然后大家也可以看到我的成果。另外，他透露此次来港将会停留2天，随后更笑言，除了拍摄新一集的平面广告外，其他时间会放松自己，与朋友们大享美食。我来2天，就是专门为了拍贝拉的广告来的，今天跟明天，然后剩下的时间就是吃吃喝喝。